我是巧巧。我做了一份无硼砂无彩脆皮冰山泥，放了3天，可见表皮已经很脆了。那我今天就要用这5种工具来戳它，把所有的压力烦恼通通戳掉。第1种压痕笔，第2种是剪刀，第3个就是我的水晶 Hello Kitty， 第4种就是我的小花铲子啦，这个戳着最带劲儿。最后一个是小刀，这个划起来是相当的解压了。这5份泥的颜色都特别的喜欢，下面还是有很多泡泡，捏起来超炸耳朵的，还是忍不住的用手挨个搓一搓。不知道过几天还能不能再变成冰山泥呢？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吧。那这期视频就玩到这里喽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